同地方吃牛肉，农村。隔壁村有只牛走疯牛病死了，5块钱一斤，我买了2斤，晚上来我家吃。哦，兄弟快来！哇，可以啊，兄弟，好香啊！主要是肉好。我明天再去买点。超一线城市。哇，这家店看着有点精致哦。你好，我是这家一点肯精致和牛店的主理人，你可以叫我 Father。有一点坑。你们店有啥？我看看坑不坑啊？对，我们这家店的创作理念是，当时我在北海道滑雪，看到路边一只冻死的牛，对，我当时第一反应就是要给它一种世界最大的温暖，就这样一种感觉。对，所以你们店到底有什么菜啊？先生不用急，今天刚好有从富士山顶空运来的散养土和牛，级别达到了 A99。没吃过，尝一下。我要提醒你哦，这个东西一般人吃不来，毕竟太稀有。那我偏要试一下。和牛的雪花纹路越多，它的品质则越高，这点我想你应该明白。果然全是雪花纹路，一点瘦肉都没有，极品。入口应该是一股浓郁的奶香，在嘴里炸开，太鲜美了。有人，这是，不好意思，没忍住。牛肉280，兔店里5000，现价刷卡。